来吧，在我们正式开始之前呢、我想说我先传一个味道下去好吧，因为我们今天会闻到很多味道，然后我们要来说制作自己专属的味道，那我先把这个味道传下去，然后我顺便把前面的一些东西把它准备好，那等一下你拿到的时候啊，你就在你的鼻子前面这样扇一扇，闻一下这个味道啊，那你帮我猜猜看这味道是什么，如果你有在用香水的话，你应该会蛮常闻到这个味道的、哦啊、不过我先说这个味道比较极端，喜欢的就喜欢，啊讨厌的就会很讨厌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你喜欢还是你讨厌，好吧，那我们一桌就一张，然后闻完之后就帮我往下，好，往同一桌的去传，好，我们的来了哥哥谢轩老师来帮我后面三桌一桌一个这边来，这味道还可以接受吗？味道，你们觉得很浓郁的味道？不错，没有，不要，没有，给你了，很重的味道，对不对？厉害，啊，对，我说的这个，因为我很浓郁。啊，然后我忘了说，这个味道不要一直吸，好不好？这个味道不要吸，因为它有催情的效果，所以你再让我一个。等一下，我怕你上到一半的时候觉得全身痒痒的，老师我怎么了？好吧，来调查一下哦，好不好？来，刚才这个味道啊，你闻完之后，你还觉得蛮喜欢的，可以举手让我知道一下。你觉得这味道还蛮喜欢的？哇，有这么多朋友蛮喜欢的。好，那你觉得这味道你好讨厌？这味道太臭了，你很讨厌的，举手。好，两三位。好，来各位，你知道吗？老师专门研究情趣，还有研究所谓的气味啊。根据国际的气味心理学大师，他们曾经去做了一个研究，叫做气味心理学。我先说，刚才那个是什么味道？很厉害哦。刚才这味道叫做依然依然。那它在香水界里面叫香水树，好吧？那根据气味心理学大师里面有提到说，来喜欢的举高举高，来看好这些人哦。他提到说，如果你很喜欢这个味道的话，他说的不是我说的，他说这种人性欲比较强，是他们说的，不是我说的。他讨厌的，来讨厌的，对，还好我们已经讨厌，性欲比较不强。他说讨厌代表什么？性欲不强。讨厌代表什么？性欲不强，什么性冷感乱讲。讨厌的话代表说现在的你比较孤单，你需要去找一个人好好的滋润一下。太偏向你才会一次变成朋友。好，来，那各位啊，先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啊，因为我们这一次啊，主办单位我们的台新啊，还有我们的联果啊，他们非常的用心，因为等一下我们要来去赠送给大家一个小礼物，那里面你可以自己来加香气。那你可以来加属于你自己的香气，如果你跟我说老师我也要等一下桃花运旺一点，或者我的爱情运要强一点，那你待会就在里面多加一点这个味道，好不好？这个有招桃花的效果。好，那我先说好桃花还是坏桃花，我们不保证，反正就是有招桃花的，好吧，来吧。那我们呢、啊、今天很开心，我在中秋节的前一天可以跟大家一起来见面，那我们的夏天也快要结束了，对不对？最近晚上没有闻到一些秋天的味道，对啊，凉风吹过来就感觉秋天快到了，所以啊，我想说我们在今天夏天结束的时候，我们来跟大家来分享一下很多的情绪方面的东西。那我们刚才听到啊，我们的副总啊，连副总啊，包括我们的马克巴黎的老师啊，跟大家来去分享这么多的知识。那一样的，有句话来告诉给大家说，外在的财富可以交给专业的管理，对不对？哪位专业的是谁？专业的是谁？你们好小声哦！来，专业是谁？来，海信银行，还有嘞，联合同信，还有一家是什么？爸爸，好，都答对了，好不好？所以照惯例来说，都要送礼物。好，所以待会我们就把礼物送给大家。可是各位，我要说的地方是，外在的财富可以交给专家来管理，可是各位，身心健康只可以交给谁管理？自己。身心健康只可以交给自己管理哦。请问一下，你的身体不舒服，你会干嘛？身体不舒服你会去看医生，没有错吧，对不对？那医生他可能依照你的症状，可能就开药给你吃，你感冒了他就会跟你说你要多休息多喝水，对不对？哎，可是各位，我想问一个问题哦，如果你的心灵生病了，或者是你的情绪生病了怎么办？要先请教给老师，
交给金牛老师。还有，来，我要说的地方是，请问一下，这时候你去看医生，他会开什么药？他会类似开所谓的抗忧郁症的药物，对不对？抗忧郁的药物现在有两种比较流行，一种叫百忧解。什么是百忧解？对，照字面来说，解除你一百个忧愁。啊，如果你算算超过一百个怎么办？对，现在有另外一种叫千忧解，对，它解决你一千个忧愁，对不对？所以来对，这时候怎么办？请问一下，如果你去看医生，他开药给你吃，让你多休息，多吃药，会有效吗？哎，其实各位不一定会达到我们预期的效果，所以老师其实一直以来我都在推动的叫做所谓的情感的预防医学。什么叫做情感的预防医学？就是说我们应该是要在身体最健康的时候，心情最快乐的时候，我们来去学习怎么样的去预防压力跟预防疾病，好不好？所以看到说，老师这边除了帮疗师的认证之外，那老师自己本身也是一个催眠师，也是一个心灵疗愈师，好不好？所以我平常主要的工作是做什么？催眠，就是。我不是去年，我平常主要的工作就是顾客会来找我，跟我说老师我心情不好怎么办，那我们就要教他怎么样的去调整状态，好不好？可是我想先问一下来，你看一下你们的同桌，请问一下你们都认识吗？不认识。不认识，那你觉得他现在看起来心情好吗？应该还不错吧，刚前面听了这么多理财资讯，应该心情还不错吧，对不对？好，来我们试试看吧，送给我们的同一桌，不管你跟他认不认识，送给他一句你觉得蛮温暖的话，比如说坐在你隔壁真好，或者是比如说你好漂亮，或者是什么，好吧？来，我们送给左右隔壁的贵宾一句你觉得还蛮温暖的话。快啦，明天我们就到了中秋节的时刻啦。我想今天一开始啊，我们的联果啊跟台信啊非常的用心，要准备一个礼物要来送给大家。那这个礼物就是我们要来教大家制作所谓的专属的精油文书品，好不好？所以来，等一下啊，销售，先卖东西，等一下我会请我们的顾客老师一人发一支这个，来对，看那个彩色瓶子哦，这个在。台湾没有卖，这是从欧洲进口的。我看他等一下，一个瓶子就要多少钱？一个瓶子就要80块，好不好？所以这个因为他们特别交代说，是因为最好的贵宾嘛，所以我们就把这拿出来。以前我们去外面讲座啊，他说老师帮我们准备瓶子，我们都拿塑胶瓶。对啊，你看你们是彩色的玻璃瓶，你们觉得身份地位瞬间超高？有，好不好？所以大家请我这个人，然后每个人都来讲，好不好？来，一个人拿一个，好吧？一个人拿一个。那拿到的人的话呢，你待会你先帮我把待会先帮我收着，好吧？因为等一下我们要加味道下去。那有些人说老师我要加什么味道啊，老师这边有推荐几个味道给大家，那你等一下可以依照你的心情来去看我要加哪一些，哪一个加的比较多，好吧？来，那首先来说老师推荐的第一个味道，我一样的我把它推下去给大家来闻一下。你们现在拿到的这个滚珠瓶啊，里面都没有味道啊，因为它是我们用芳疗的按摩油、甜杏仁油，还有所谓的葡萄籽油，所以它没有什么味道，好吧？对，现在里面只是基础油而已，我们还没有把精油加下去。好，来，待会啊，老师推荐的第一个味道是这个。这个味道啊，是我们的芳香疗法学之中啊，气味心理学之中最佳提振魅力，而且可以招财的味道。来，龙哥，龙哥，你们下钱呢？谁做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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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我们待会有公布那是什么。来，来，请问一下，闻一下这个味道，这个味道不错哦。汤是我们的气味是我们的五脏财，是不是很好？对，然后是好，可以的，不会啦，老师也是，老师也是男生哎，怎么办？橘子的味道，橘子啊，橘子，橘子，哎，感觉有点接近，可是不是橘子，对啊，他们是橘子，不是不是，好，来公布一下答案，我们在方向上保持心动吗？增加客量。第一次还是上面可以吧？对，第一次叫做柠檬精油的味道。有没有像的？有没有像柠檬的味道？来，各位，我想问你们一个问题哦。我们中秋节到了，我们不是有60皮？我们一个人吃柠檬的时候有柠檬皮，吃橘子有橘子皮。请问一下，这些果皮啊，你们在剥皮的时候，会不会有些透明黏黏的地方？那个就是精油。了解吗？那所以啊，请问一下，那那些橘子皮、果皮，你们都丢到哪里去啊？垃圾桶，不要浪费，好不好？从今天开始做一件事情，借我们一下，准备一个容器，比如说中秋节是很多柚子，对不对？把柚子皮放1/3，剩下2/3放95%的酒精，对，95%的酒精。好不好？或者因为酒精是一种溶剂，它会把果皮上面的精油把它吸出来，那大概泡一个礼拜，泡完之后你把老旧的果皮拿掉，再放入新的果皮进去，再泡一个礼拜。来，各位，2个礼拜之后，这里面的液体就是充满了柠檬精油的酒精。那可以拿来做什么？可以拿来去清洁油渍的地方，脏就是很油渍啊，或者是厕所、厨房都可以去清洗，好吗？那它还需要稀释吗？啊，还要稀释吗？哦，不要稀释啊，不要稀释啊。这个不要直接抹在身上，这个是拿来去做环境喷雾的，好吗？柚子皮要不要洗？有，它有。如果你的如果呢，假设那个柚子皮啊，你觉得它有喷洒农药，请你把它洗一洗。对，那皮那里面的白肉要，对，有人说白肉要不要去掉啊？哦，我老实说，理论上要，可是老师很懒，我都不去。哦，对啊，我都直接就把它切小块的，然后把它放在里面。哎，这个就是天然的一个精油的萃取物，哎，可以放多久？放非常久，放个2年都没问题。你要不要挥发给我？来，请问。对，我拿那个是油是要盖过这个酒精，盖过这个果皮吗？1/3果皮，1/3酒精，所以它会把它盖住啊。所以啊，来，对，待会啊，如果你会说老师啊，我也想增加一点财运，那请你啊可以考虑一下，你的滚珠瓶之中多加了一些柠檬精油。哎，来，对，不要小看柠檬精油。柠檬精油啊，它在日本的芳香疗法研究，它有什么重要？它可以预防阿兹海默症，这是老人痴呆症，这是日本芳疗在2018年的时候研究。那有人说，老师，我现在已经有老人痴呆症了，对呀，对呀。哦，不是不是，多放点，现在我们还来得及，好不好？现在我们还来得及。来，请问一下哦，你们家的小孩有没有那种专注力不集中的过动症？就是比如说你要坐下来写作业啊，或者孙子他那边动来动去，动来动去怎么办？用这个柠檬被叫做最佳专注的用途。日本的研究说，在一群打字员的周遭种满了柠檬树，那一些打字员打错字的几率也下降了57%，所以它有提升专注力的效果，好不好？所以小朋友太吵，就在房间到处撒满柠檬的味道，他就可以达到他的效果，好不好？来，那最重要的是什么？增加财运，好不好？最重要的是增加财运。啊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啊，对，因为老师常常去帮保险啊去上课，或者是帮卖汽车去上课。你当时说遇到顾客的时候，你就在身上抹柠檬的味道。第一个，因为你抹了柠檬之后，你的脑袋会比较清晰，你比较不容易说错话。第二个，因为我抹了柠檬之后，你的顾客
会一直闻到这味道，会专注在你的言语之中，那他就更容易被你的话语之中所去感受到跟感动到，好不好？所以柠檬是一个很棒的提升魅力，好不好？增加财运。那有人说，老师，外面的檀香不是也是增加财运吗？是，可是它是稳定磁场，增加财运。这个是提升魅力、活力、增加财运用的。像我们家的小朋友发烧了，我都用这个精油帮他按摩，退烧，好不好？小朋友退烧用柠檬，啊，大人退烧用薄荷，它都有它的效果。来，记得哦，这一支是招财，增加魅力。你待会想要招财一点，增加魅力一点，魅力一点，你就在里面加柠檬。来，那第二支来跟大家来去分享一下，是我们的芳香疗法学之中呢，它叫做什么？开心魔法师。开心魔法师，所以顾名思义的，它有什么作用？对，顾名思义，它有开心的作用。所以你来闻看，这个味道你喜欢吗？待会可以把它加下去。好，来这个。这个味道应该也很好认啊，你可以来闻闻看。给我。你们今天一进教室的时候，你们觉得教室香香的？给我。因为我们的熏香就是用接下来的味道。这个味道我们叫做开心魔法师，它是什么呢？它是甜橙 orange 啊 ，orange 人家说啊，它是我们所有的气味之中最佳增加快乐的味道。这是柠檬吗？是柑橘。很多人说闻到它的味道，就很像一个小婴儿在你面前对你笑，那你烦恼的东西，它就自然而然的去释放掉了，那你就觉得很开心。来，各位，开心魔法师甜橙，它的确有这样的作用，好吧？所以啊，来，各位，如果平常的时候你会焦虑失眠，你可以把那个，就像我说的，把甜橙的果皮啊，你可以放一些在床上，闻到橙子香，你的睡眠就会比较好睡，好吧？所以来，待会如果想要增加一点快乐的话，那我们就把甜橙多加一点点，好吧？来，那第三个味道嘞，我们预计给大家来闻三个味道，好吧？第三个味道，这味道很特别哦，是大家平常一定都闻过的味道。只是我不确定你们闻到的跟我的不一样。对啊，前面可以加两种。来，第三个味道，我们的味道是什么味道？可以加点甜橙进来。好，来第三个味道。我发现我们台新堂的贵宾嗅觉都特别厉害，你们是受了什么训练？一般人闻不出来哦，来，快听听说，你们闻到的，听好了，叫做真正薰衣草，哎，还有讲的，它也叫做高丽薰衣草。来，各位，我都说薰草可以拿来干嘛？薰草可以拿来帮助睡眠，对不对？没有错。来，各位，你知道吗？有一次啊，我有个学员他跟我说，老师，你说薰草可以帮助睡眠，你骗人，我用了反而睡不着。我说真的吗？你给我看一下你的薰草。结果我看了之后，我终于知道他为什么睡不着，因为他用到拖地用的薰衣草，他不拖地用的，他不是用到真正薰草。来，各位，如果你们以后啊有精油的需求，你去百货公司买的话，要帮助睡眠，买真正薰草。来看哪里？不是看那个 lavender 哦，是要看它的拉丁学名。拉丁学名就像我们的身份证字号一样，比如说我叫林玉祥，台湾也有人叫林玉祥啊，要怎么知道我们不同人身份证字号？来，拉丁学名就是所谓的身份证号码，好吧？来，那为什么老师建议你哦，待会啊你们在调香的时候，这个至少一定要加一滴油，为什么？薰衣草啊跟别的精油加在一起的时候，它有放大其他精油的功效。听得懂意思吗？比如说举例，我刚刚说甜橙有什么作用？发财，它就放大，开心，对不对？那加了薰草就有什么作用？就是好开心，知道吗？来，柠檬有什么作用？赚钱，招财。加了薰草就会怎样？就会好招财，了解吗？来，
来，薰衣草就是放大其他的一个功效。来，那所以啊，接下来我们要开始来去制作了。来，老师示范一次给你们看哦。首先来说，请你们待会啊，把这个塞子拔掉，然后这个先收好啊，这个要拿好，不要倒出来哦，倒出来之后可能它就流掉了。来，这个是什么呢？这里面是我们芳疗在用的植物油，我们里面放的甜杏仁油跟葡萄籽油，好吧？啊，不是炒菜用的那一种，这是冷压植物油，对于我们的肌肤很好，而且葡萄籽油啊，防晒的效果很好，好吧？所以我们放了甜杏仁跟葡萄籽。那如果你打不开的话，待会跟我说一下，哦，我来帮你看一下，你直接把它往上铺出来就可以了。那等一下嘞，老师啊，每一桌。等一下，老师每一桌会传这个，老师每一桌会传这个滴管下去，好不好？那我们有六桌，那我会传这个滴管下去，然后我上面会有写号码，那我们就照顺序，一号、二号、三号、四号，好吧？来，我先说，每一瓶里面啊，请你滴六滴的精油，好不好？那有人说，老师，我要多滴一点才有效，不是？因为啊，每一个人的肌肤肤质不一样，我们算过。滴六滴啊，它是最安全的浓度。有些人的皮肤比较敏感，滴太多滴，它直接抹会刺刺的，所以我们就会滴六滴。那等一下一号我会选哪一个嘞？来，各位，为了你们方便调油的话，老师这一次啊，特别我们调了一个秋冬专门在用的，去提振活力，而且有增加财运的作用。那它里面有什么？里面有薄荷。里面有薄荷，里面有柠檬，里面有佛手柑，都是提振活力、有招财的，好吧？那老师建议你，等一下以这个为主调，一号这个啊，建议你就是滴三滴，行不行？好吧？然后嘞，我刚刚说每一瓶滴几滴？那剩下的三滴，你就从刚才我们的薰衣草、甜橙，还有柠檬，你来去挑，看你要滴哪一个，好吧？那等一下。我先把一号，我们把它存下去给大家。所以它一号一样，三滴。那可以弄，那可以滴卷一点。好，然后嘞，来你各位。他你滴两滴，另外就要滴四滴了。怎么滴嘞？你看哦，这个是滴管哦，怎么滴？你就慢慢的这样滴，一滴、两滴、三滴就好了，好吧？你不要挤，那一次把要把它挤完。好吗？来，这个是一号。来，那其他多的浓缩，知道啊？对，可以知道。这个分那么少，空间是用滴滴滴滴，然后再加三滴，按一下就不能。对，按一下它就会滴滴。这个很可爱，就是它那个很可爱的样子，对，不错。不行，要不然。你好。你闻不到，摔啊！你跟普通水一样。如果还很多，你们没滴完，你们就往后。对呀，高亮起来。那如果能量不够的话，再跟老师说，好吧？老师会帮你再来来，我们还有哪一桌没有？没有吗？
哇，你们你的电风用力很大哦。三 D 啊，不是三 D 吗？按一次就是三 D。三 D。三 D。老师先带，老师先带。可是我们这边有啊，有啦，有很多啦。好，还要吗？没有。OK 的，好。你们还有哪里没有的？好，来，如果没有的话，待会跟我说一下吧。来，我现在我传二号，来，二号是什么？那边上的是什么？林总。一人那个催情的不一定每个都要催情，要催情的待会私底下来找，要催情的私底下来找。好，我们先传二号，二号是什么人？林某。如果你要把催情当一号的话，那柠檬就是。那现在这个到底是我们这个没有这个是基底。那等下做好之后，老师来教你怎么来操作。对，二号是柠檬，三号是甜橙，四号是薰衣草，真正薰衣草再加一点。可以不要，可以不要放大。来，这是二号，如果你知道我。二号是柠檬，对，没有啊，剩下的一个人只要六滴啊，总共六滴。对，今天三滴不太少，总共六滴，剩下看你们要怎么滴。来，各位注意哦，怎么没有低哦？好不好？不是每一种都有低哦，每一种都有低，难度不会太高哦。你们等一下，等一下我老师来教你们怎么用它来按，好吧？你那个是几号？第一个一号吗？还是二号？第一个传的是我们调的复方精油，第二个传的是柠檬的味道，对吗？好，二号没有吗？柠檬的加了吗？好，来，接下来我要传三号的味道。三号是什么？第一个甜橙。三号是很快乐、很开心的连城，你看颜色就知道你们很光。这是基本六滴，太小滴了吧？还可以把滴满。著名的话是薰衣草，薰衣草是最好的。好了。
要加三分吗？哎，这个是，这个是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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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来，如果好不好？我们假设你又低压，你都基本的话要干嘛？来，最重要的动作，听好老师。最重要的动作是，我们要干嘛？全部老师，你把它盖起来。哦，不是摇，这不要摇，好吧？盖起来，把它关啊、哦，先把它锁好。然后呢，怎么做？左右，左右搓揉一下。然后啊，最重要来哦，把你挑好的这个放在手心上面，我们叫做祝福的力量，想一件快乐的事情，好不好？比如说，最近很开心，比如说小孩子考试很好，或者是自己遇到什么好事情，想一件快乐的事情，就会有祝福。来，各位，我们是否有祝福的气味会比较好？然后我们会分享一下气味给别人，所以你来看一下有祝福跟没有祝福的味道有什么差别。那我要吹琴吗？好，要哎，要吹琴的现在来找我，好不好？哈哈哈哈哈！我看到忧郁呀，我的老师，今天要吹琴的，吹琴的，他是来找我的，他都在摇吗？摇，要摇，要许愿，摇啦，摇，温柔，要许愿。我们不可以太公开，还有人要吹心的吗？赶快过来，妹妹举手，举手，举手，举手。你有没有他刚说？家长会不会怪？哎，我先说，你们调的怎么样？老师不对你们气味负责哦。不会调谁气味？不会的，他明天就会调就会好。可以啊，你在想家。对如果你要关注睡眠，然后你要加睡眠，那就会了。哈哈哈哈哈！会是不是？对，对，我们有这样子。会是不是？对啊，我觉得上面好，你摇一摇，有没有学？摇一摇，好哎，这样摇一摇。不会，你们把搓揉开来，闻一下，把搓揉开给他一个祝福味道就可以了。这个是这样。柠檬太香了，给你什么啦？哦，那是阿姨的，不是你的。薰衣草比较多，因为它是同的那个多酸甜，我的柠檬不太长。可是你不是找那个吗？没有，因为我们那个，我们也会做一些给那个财经人的。台新荣的那个，那你可以跟我们的那个哪里的老师，请问一下，觉得他们需要什么？可以去招财，招财，招桃花，招财招桃花都要。那叫春心多加一点，老师都不客气哦。你的味道因为啊，这个味道它要过时间的，它
它的味道才会是最甜的。要不然它会到底是什么味道？他说明天才会把绿豆捞出来。等一下，来，谁要柠檬的？柠檬的，这个好的都帮我来。你们还有没有什么要额外的？来，有些人说老师，我的怎么没有味道？我先说，因为我们现在这间教室啊，到处都充满了香气，所以你的嗅觉已经饱和了，驱虫味道比较不准确。你待会出去外面的时候，你只要去坐电梯啊，或者坐什么，我告诉你，所有的人都会看着你。他说：“哇，这什么味道？怎么这么香？”晚上睡眠的话，你要看你是什么失眠。失眠有很多种，比如说焦虑型的失眠、缺乏安全感的失眠，然后比如说累到睡不着的失眠，它有很多不同的失眠。那我们都可以去针对不同的可以，如果你要混合起来的话，你就把薰衣草、苦橙叶，对，薰衣草、苦橙叶、姜是吧，加在一起。它姜是姜有啊，姜有，好吧。来，你们都挑好之后啊，我们不浪费时间，好吧？因为我今天会，我可能还要再写一个，好不好？耽误一下你的时间。来。我们都挑好之后给他一个祝福了，对不对？来，请问一下，这一瓶我要怎么用？滚。如果我这里头痛怎么办？滚这里。你发现如果这里头痛，你一直拿一滚，一直滚，一直滚，一直滚。我告诉你哦，各位，过了三分钟以后，你整个脸都是油的。所以要怎么做？来，滚珠只是拿来上油去用。什么叫上油？来，比如说举例哦，假设这是太阳穴，我现在太阳穴痛怎么办？你就把它转三圈出来，是不是就有油了？来，有油之后呢，要干嘛？你试试看哦。第一个，如果用手按，还不是一般用手按，用手按的力道是这样子。那你可能按一按，觉得说还 OK 啦，用手按。来，各位老师准备这个给你们，其实是有目的的，我不是让你们用手按。来，用哪里按？用底部按，像刮痧一样。你用底部你去刮痧，你用旋转的方式，你试试看，是不是比较不用那么大力？然后再来，你们觉得比较舒服一点 ，OK 吗？所以来，我现在需要你们来帮我做一件事情哦。我们大概就五分钟，来自我放松一下啊。来，帮我做什么呢？帮我在你的太阳穴两边转三圈，眉心这边转三圈。好吧，来帮我在这几个地方，然后我们来教你们一个很简单的按摩手法，是连他都会的，你们都不会的按摩手法，好不好？来，还有吗？帮我，好不好？帮我三圈。不是，这边，这边，这边，对，这边，这边三圈，可以的话，来一个地方再帮我，好不好？待会有一个地方需要你帮我用，我待会告诉你。一滴就好了。好，来，如果好的话呢，来看一下你的隔壁的朋友，他的现在的额头是不是油油的？油油的是正常的，好吧？你那边油油的那样，闪闪动的。来，接下来怎么做呢？来，接下来第一个动作啊，请你啊，我们这边不是太阳穴，这边不是眉心吗？从眉心开始打圈。到我们的太阳穴，好吧，从眉心开始这样绕圈，然后来再上去一点，第二圈上去一点，到我们的额头的中心，拉一样的拉到我们的太阳穴，然后第三个嘞，到我们的额头的中心，拉到我们的太阳穴，好吧？那平常这样你可以做三次，那因为时间关系，我只做一次就好了。可是各位，你看一下你的。
你的隔壁的贵宾，有些人的额头已经都红了，可是有人没有，你知道吗？这个就是刮伤。你真的有感冒？如果红的话，那个你的他基本上在帮你去除刺激你的而且有凉凉的，就额头凉凉。好，然后呢，来接下来看换手，好不好？换手，换左手，你没看到？一样的，我已经麻痹了，现在进去了，因为我刚刚很多的，一样的到我们的太阳穴这边，哇，这个很好，好香啊！没有，刚刚很紧的，不是，后面没有我，没有了，这个哪里都有了，我都没有，我都摸到了，好香啊！啊，我跟你讲，刚刚。我的额头是不是都按到？来，按到之后呢，帮我加强哪里？来，帮我在你的太阳穴这边转五圈，好不好？帮我加强一下你的太阳穴这边。太阳穴这边有点力道。你会发现到说，如果你平常用脑过度，会有点偏头痛的话，你是按这个地方的。可以，只是因为我不知道你们等一下有没有什么活动，怕你们用了之后头油油的，好不好？平常上你可以把它抹在头皮上面去做头皮按摩，还是可以的。快睡着是正常的。好，来另外一个朋友，请我们的建议，也帮我按摩。所以喊到一个老师会在50分结束，然后50分结束，对，所以还有8分钟，最美的，还有8分钟啊，还有，好，来这边按摩完之后，还有地方很重要，一定要按哦。平常时候多按可以帮助睡眠，在哪里？风池穴，风池穴在哪？在这边。好不好？你可以自己找找看，来自己找看，用你的两个大拇指，脖子这边往上走，走到一个凹凸的地方，你去按压。那当然有些比较不好找，怎么办？来教你们的方法，拿出你的滚珠，脖子侧一边，在那边画油画三次，好不好？画油画三次，因为老师等一下还有下一场的活动，我就不画了。好，那你们自己画，画油画三次吧，知道要干嘛？再用一步，这边由下往上拉，拉到风池穴的时候，停止，然后有点力道，哎呀，放掉，然后一样的由下往上拉，对，到这边，多按风池穴可以帮助睡眠，然后让你的整个循环比较好，好吧？然后一样的由下往上，这里，好不好？这里它可以帮助整个的放松，效果会是比较好的。好，来，同样道理，另外一边呢，另外一边也是上游上三次，好不好？然后呢，用底部这边由下往上拉，然后按压，由下往上拉，按压，由上往下拉，按压。来，各位，这边你也可以这样子按，好不好？那这边按完之后呢，还有两个地方，老师建议你们多按，好不好？你现在的手是不是还是有点油油的？对不对？来，不要。手还是有点油油，不要浪费哦。按哪里？我们平常的时候去外面给人家洗头发，是抓捏头皮很舒服。来，把你的手伸到头皮里面，那我就不破坏发型了。来，你们这样抓捏十次，好吧？去抓捏你的头皮十次。这个是没有人帮你按摩的时候，只可以自己按，按就这样子按哦。对，抓捏头皮十次。好，然后呢，这边按摩完之后，还有一个地方也不错哦。现在很流行的叫耳穴按摩，来在你的耳穴捏一捏。哦，跟我买了吧。没有，你的手还是有油，这边我有关系。老师上次去金华城给人家做一次耳朵的洗发，他只做耳朵。多少钱？3600。两只耳朵，3600。对，没有啊，做到比较舒服。多久？50分钟。睡着。对啊，是很舒服，因为耳朵有很多穴道，好吧？那你怎么做？来，把你的手搓的，
搓热以后是有点热度，对不对？来，靠近耳朵，把它捂住。你可以感觉到它有温度，好不好？来，那这里搓了之后还哪里？这里再拉一拉，对，这里再拉一拉。想想看，你平常以前怎么怎么扭小朋友的耳朵，就这样扭。我不是扭小朋友的，没有，我这个小。好，来这边好不好？来这边完之后，来给自己个祝福好不好？来，你的双手合十，来祝自己啊，接下来这三天的连续假期都可以非常的开心。哎，你们要说出来，祝福要说出来哦，好不好？祝自己这三天连续假期都非常的开心。先学会三天开心，就会学会一周开心；一周开心，就会学会一个月开心，好吧？所以来，老师最后三分钟，大家说一下。你看哦，女生得到重度抑郁症的几率是25%，因为女生想的比较多，好不好？所以要多关心女生。来，现场是男生举手，男生举手。好不好？来，要多关心女生，好不好？因为女生承受的压力比男性大很多，有家庭，有小孩，有很多，所以我们要多去关心她。难怪生气会在血液里面产生毒素哦，所以都会影响到你的身体健康。那今天我们闻到很多香味啊，其实很多香味都很不错。难怪多闻香味会年轻哦。有人说真的吗？难怪是谁？潘英子，她几岁啊？70几岁哦，可是看起来像几岁？40几岁，对，还有这是谁？赵雅芝60几岁，看起来像40几岁、30几岁，对不对？来，各位，你知道吗？国外有研究啊，多在身上抹一种香气，可以让你的视觉年龄年轻6岁。对啊，来，各位，如果有一个香气或者有一个衣服穿起来会年轻6岁，要不要穿？要，不要6岁，2岁就好了，好吗？来研究，芝加哥研究，在你身上多抹一些柑橘类的味道，葡萄柚、柠檬、佛手柑这一些哦，柑橘类的味道可以让你的视觉年龄年轻6岁。那个我建议放在身上，好吗？那个只是专门清洁在用的。那、如果你真的要。啊，不要，对，那个不用，因为那只是一般来说针对油污上面去做处理的，好吧？所以那个不用。好，来，那这是其实我们今天在推动就是情感的预防医学，好吧？每一个人都可以成为自己还有家庭的疗愈师。来，最后送给大家一个东西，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请大家帮我选一个数字吧，1人1摇。这个是什么？今年最后4个月啊，你的好运色彩，选到哪个数字？哎，好，待会老师会公布你。你在这4个月就要多穿那个颜色的衣服，好，内衣内裤都可以，好不好？来，所以来要1号的举手，1号的举手，直觉1号没有，2号举手，2号，好，来3号举手，是吧？好，来4号，好，5号，看人家讲最多6号。好，7号色彩。如果你在做投资理财的时候，或者要去买乐透的时候，打麻将的时候，都把这个颜色把它戴在身上，对你来说会有帮助 ，OK 吗？可以吗？好不好？这个叫做所谓的，这个叫做所谓的好运的色彩。那很开心啊，老师，你要花40分钟的时间跟大家来去分享这一些的资讯。哎，我请问一下，你们都住板桥吗？哦，都是板桥。好，那打个小广告一下啊，老师在板桥松石路2段江子翠那边啊，我们那边有一个美容 SPA 的工作室，好不好？所以如果以后有想做 SPA 啊，或者是说你觉得，哎，老师我想做脸部的英波拉皮啊，变年轻啊，变漂亮啊，啊，都可以到我们的松石路那边的店家来让你们看看啊。你要不要发名片？哦，我没有名片。那我们怎么知道这样子？没关系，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待会我们有一个那个官方的粉丝页，然后你再扫描进去，我再把资讯请我们的负责的人员传给你们就好了，好不好？那很开心今天来跟大家来去分享的一些资讯啊。那最后啊，也祝福我们所有的贵宾啊，都身体健康，还有心情愉快。最重要的是什么？蓝色。对，身体健康，心情愉快，最重要。发大财这三个字好像最近有些人会不欢迎。好，身体健康，
心里快，还有嘞，还有奋战起来的人，好吧？对啊，好吧，来到最后啊，我们掌声送给我们的海星人的同仁。